事的我该走向哪边？爸爸，我想吃面条。你饭都不吃，天天就知道吃面条，你看你都瘦成猫了。爸爸，我是问你吃不吃面条，顺便给你煮一碗。我不饿，昨天我油炸的野生菌浸在瓶子里，你吃面条可以放上一点。好的，爸爸，我去煮面条吃了。屋檐的水滴悄悄的雨在温热眼睛，像一座安静的岛屿。雨天声声悄然不声息，爱你的心声欢喜悦语。等一缕月光透过这湖面敲起我心里，温暖的时候把帆扬起，云朵的倒影，月色的缺影，满天的繁星，迷失的脚步也慢慢被抚平，四季的光影，我看见划过长夜的流星，风吹起的时候万里无云。这是我爸爸昨天炸的鸡胸油。雨都快响起悄然无声息，等海鸟轻轻声欢喜涟漪，等一缕阳光透过这湖面敲起我心里，等有风的时候把帆扬起，云朵的倒影，月色的缺影。面条放上鸡胸浸，太好吃了，太美味了。比肉还要香。云朵的倒影，月色的缺影，满天的繁星，迷失的脚步也慢慢被抚平，四季的光影，我看见划破长夜的流星，风吹起的时候万里无云，却有风的地方。哇，太好吃了，都快乐有它，这就是人间美味呀。大家好，我是喵喵，今天我要上台表演了。喵喵，第一次上台跳舞紧不紧张？有点紧张。喵喵，不要紧张。那摄影老师在哪儿？关注生活，让自己变得快乐，放弃执着，渐渐就会变得不错，每次走过都是一次收获，还等什么是对的选择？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，别管那是一个玩笑还是谎话，路在脚下其实并不复杂，只要记得你是你呀。
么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时间只不过是考验，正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减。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的相恋，面前再多艰险不退却。 So never never give up like a fire。换生活让自己变得快乐，放弃执着天天就会变得不同，每次走过都是一次收获，还等什么做对的选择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，别管那是一个玩笑还是谎话，路在脚下其实并不复杂，只要记得你是你呀、啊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时间只不过是考验，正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减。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的相恋，面前喵喵今天跳舞比赛获奖啦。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爸爸，奶奶继承你什么时候才回来？他刚才打电话给我，等一下就回来了。好几天不见奶奶，想不想奶奶？想。烟花落幕后，雨狂泪照旧，迎战而去的春秋，我不顺的爱恨起伏在吹走，当初被嘲弄的烦却温柔一种。口才你想到我回来啦，奶奶买宝宝呢，奶奶小奶奶还是给你节日去给奶奶买宝了上，谢谢奶奶乖乖呢，奶奶自己也不帮你去表示乖乖呢，乖乖呢，你买乖乖呢，乖乖呢，我爸上山呀、啊！奶奶，你买了什么好吃的？给爸爸吃吗？奶奶怎么没有好吃的？我买的其他衣服，这是口彩呢，这是喵喵呢，这个是资本呢。摸摸呢？你让你自己买了，你那个试试个好穿啊？看看嘛。毛子为你买了一套三十三个给我不搞散一场给你失望啊，你别漂亮了，我看哦，口才穿了三只三双鞋了，四只穿着大几双漂亮了，刚还好什么口才了，宝宝爸呢，哎呀，毛可真烦了啊！
像情愿的步骤，转身那身飘落的路口。包子鹅肝放点鸡胸油才好吃。之中也有我在等没等透的回头，到很多是人还是离愁，有几分意料之外谎言，你晚上可不想吃酒了？是呢。妈吃点嘞，吃点番茄炒蛋。妈，你上的鸡胸油放了两勺。鸡胸油拌这个粥更好吃了。忙多少点噻？